想回从很久以前就常听到人家在说一见钟情，但是我从来不知道那样是什么样的感觉，直到我们的初次相遇，那是我这辈子的第一次，也是唯一一次一见钟情。虽然当时你对我印象并不是很好，在经过了几次的前后关系之后，终于在淡水的渔人码头，我第一次牵起了你的手。从那个时候，我就开始编织着人生中最大最美的梦想，一个有你。我曾经向上天祈求一位合适的女人，但是我真的没有想到，她却给了我一位能够让我大开眼界的天使。在漂亮的外表下，我非常喜欢你的聪明、你的善良、你的可爱，外加一些些。感谢上帝的恩赐，能够遇见你，真的是开心。亲爱的，我保证，在未来的日子，我们会一直开心开幸福下去。当你低落的时候，我会努力的哄你，逗你开心；争执的时候，我也会努力的冷静，并且耐心的聆听你的心声。当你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我会尽力帮你按压脚底的穴道。虽然你总是会用另外一只脚不断踢我，我也会努力让自己在未来的日子一直可以穿下现在穿的这件裤子。我保证，我会是你永远的港湾，不论外面的风雨有多大，我都会一直守护着你，照顾你，让你安心和开心。亲爱的，未来的每一天，我都要跟你同甘共苦，一起闯荡。我爱你。好，谢谢热烈的掌声，非常的感动。那接下来我们请准新娘也对准新郎来立下爱的誓言。从你在电影院里拿出暖暖包来，从你带着隔热垫来找我去跨年，出游时拿出你做的笔记，还有每一次争执，你努力开启沟通时，就慢慢喜欢上你。喜欢你的体贴、细心、幽默、认真和温柔。感谢你的疼爱、包容，还有为我花的每一个小心思。虽然每天都会故意问你有没有话要跟我说，但其实每天每天你做的事都明明白白的让我感受到你的爱。这三年多来，我们走过好多好多开心的日子，也遇到一些小风小雨。因为有你在我身边挡风遮雨，我真的很幸福。亲爱的，谢谢你，今天我要在大家面前向你承诺，我会努力当一个好妻子，当你低潮时，我会更温柔。当有山药和其他你不爱可是健康的食物时，我答应会料理到让你感觉不到它的存在。未来我们有小孩的时候，我也会学习当一个好妈妈，并且保证不会只关心小孩不关心老公。我承诺会和你一起努力经营我们的小幸福，直到白头偕老，永永远远。给最热烈的掌声，真的是非常的感动，我相信神也很感动，我也相信这段誓言像是对他们非常非常神圣而且印象深刻的。Everything we have to face it. Without a sound, we take a step. Inside our hearts are racing. If it takes forever, we'll get there too.
刻呢，我们小威跟小威的爸爸来到你的面前，我想要你用最有诚意的方式将象征我们幸福的捧花献给我们的新娘。好好的照顾我们的新娘，那在这边我们新娘呢也用一个深深的拥抱来感谢我们的爸爸。那也请爸爸先入席，请大家给爸爸一个热情的掌声。 No matter what life brings, if it's you and me, we're ready for it.